第一，哥哥没有始乱终弃。首先，王小玉的妹妹王琼否认了哥哥对刘女士母子始乱终弃的说法，称王小玉其实很爱刘女士母子，反倒是刘女士在和她发生争执之后就撂下狠话，说要把小孩带走，所以才失去联系。听到这样的说法，刘女士非常气愤。你夫妻呢，还是男女朋友的话，一定会有摩擦嘛，那哪一方面的话就要去沟通他嘛，他这个人没有办法跟你沟通的。刘女士还表示，王小玉不仅不让弟弟帮她申请去香港，甚至还在她怀孕七个多月时要求她堕胎。在我怀孕七个多月的时候，有一天她告诉我说，你是不是可以把这个小孩子堕掉，那是就堕胎嘛。我非常惊讶，为什么七个多月了，对，她有讲过这么一句话，这个是绝对千真万确的，我不说谎的。第二，哥哥一直有在寻找。除了抛弃与否这个问题之外，王琼还透露，哥哥其实一直有在寻找刘女士和孩子，但始终未能如愿。对此，刘女士继续驳斥，称自己那几年根本没有搬家，王小玉也知道他们的地址和电话，只要她想找，怎么可能找不到呢？那她说她是我找，她找不到我，那她绝对是胡说的，因为我们家到现在还有人住啊。那我的想法是，你既然是说你很就是说在意我的话，你是不是应该要写信到我家去？他也认识我妈妈，又不是不认识，对吗？第三，哥哥太过紧张，忘记问候孩子。他很惊讶，但是我最不满的地方在哪里？起码的话，他应该要问我说啊，小孩子现在怎么样了，对不对？一句话都没有问，只是说一声，你非常厉害嘛，可以找得到我。与之前一样，面对娱乐新天地的镜头，刘女士再次强调自己一直在寻找王小玉，并非是觊觎她如今的身家财产，也不想破坏她和刘晓庆的婚姻，只想讨一个说法，只想要王小玉站出来认回这个儿子。但是呢，她做一个男人的话，尤其有孩子，她是不是应该要怎么样努力的去争取，对不对？这是最重要的，没有做到啊，对不对？她没有说你一定要努力的去争取我去，我今天我又不是要你什么东西来的，对吗？娱乐新天地台北独家采访报道。